我最近遇到一件非常 lucky 的事情，就是我刚买了1年的摩托车，突然间出状况了。首先呢，就是在停红绿灯，绿灯要起步的时候，突然间熄火了，而且发了好几次才发动。因为还算是新车，我就骑到原来购买的机车行，请他帮我处理。那因为呢还在保固，摩托车一台新的摩托车通常都是保固2年，所以他直接让经销商处理。回去了1天之后，骑回来了。他说他帮我换了一个新的电脑，因为检查不出原因，所以我就很安心的又骑出门了。这一次更糟糕，1个小时的时间熄火了3次，2次也是一样在绿灯起步，还有一次居然是在行进中，是不是太夸张了？所以我又骑到机车行去跟他讲，回经销商处理了好几天之后呢，他也把所有能换的零件，一些我不懂的东西全部都换过一轮，因为他说找不出原因。才刚骑1年的新车一直出状况，是不是很倒霉？但是骑了1年之后，我等于除了外壳之外，又获得一台新车，然后还有1年的保固。如果是你，会觉得很倒霉，还是很幸运呢？